我是丹尼尔。时间过得真的太快了，一转眼已经8月份了。我感觉今年好像不知道怎么的，就特别的快。不仅8月份了，而且已经立秋了。好像这个暑假也是特别的短暂。今年是比较特殊的一年嘛，一转眼一年都过去了一大半了。前2天已经立过秋了。现在应该也算秋季了吧？不过今年夏天热倒并不是非常热。之前在我的泡脚视频当中，我说了一下秋季泡脚润肺如常。其实秋天是最干燥的季节，大家一定要注意润肺哦。肺啊，在中医上是这样说的：肺喜润恶燥。肺最怕的就是太过于干燥，燥了呢就会咳嗽。像这样的秋季，最容易造成的就是肺的损伤，所以说秋天一定要润肺。这个肺呀，它特别的娇弱，它有一个词叫娇燥，它还特别怕冷，特别是一些易感人群，尤其是有鼻炎的小伙伴，秋季一定要注意保护我们的肺。从秋天开始呢，这个上呼吸道感染、咳嗽的人群呢，就会变得越来越多了。这时候啊，我们就常会出现嗓子的干、痒、咳。这个一干燥呢，我们也会身体一些变化，比方说也会出现便秘、上火，脸上会冒小痘痘。这个时候啊，你就看看你的舌尖这个位置，看是不是泛红。如果它泛红了，那就肯定表示有热了。所以到了秋天，我们一定要注意多吃点梨。其实每天喝一点雪梨膏泡茶也是不错的哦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此次视频的所有内容，谢谢大家观看，记得点赞、关注及转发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